大家好久不见啊，我是涛鸡公的大妹，我又来了。小泽长得好高壮啊，然后涛鸡公瘦了，鸡婆还是那样，小妹妹这次也来了。我们现在准备出去玩，我最想去的就是东湖，因为我想看荷花。我们现在去东湖，早饭还没有吃，中饭也没有吃，想说吃啥，鸡公一直问我们想吃啥，我叫鸡婆不要做，因为我在家里经常吃家里的饭，我想下馆子。所以我们现在一行五个人漫无目的的往东湖的方向去，但却不知道该吃点啥。到了武汉，我就不想开车了，让涛鸡公开。我们现在去哪儿？我们导航的是东湖，目前就是去东湖，也不知道吃点啥。反正我今天最想看的就是荷花了，六月的荷花是吧？嗯。来，妹妹，来一首关于荷花的诗。你怎么老绕我感觉啊？荷花。接天莲叶无穷碧，一日荷花别样求。终于把这个诗背完了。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哇塞！一壶鸭团，正是河豚。这不行吗？哇塞，小泽你好棒啊！我们小泽诗词小歌手。对，你说的是桃花，我们现在夏日是荷花耶。你还有什么别的荷花的诗吗？你让我想一下。蒹葭苍苍，好像我补一双。嗯，你那冬天的。哦，好像没有了，好像没有了。有小荷才露尖尖角，这也是春天。我们学过的，我们三年级下册学的那些都是春描写春天的古诗。好久没有看到长江了，这就是武汉。鸡公和鸡婆说，日常他们在汉口，从不去武昌，只有我一来，闹着要去武昌。武昌多好呀，我就喜欢武昌的东湖啊！我看到了长江大桥。妹妹，来一首关于长江的诗，如果你再做不出来的话，我就把你踢出去。长江滚滚向东来。好，他废了，我来。大江东去，浪淘尽，千古风流人物。人道是三国，周郎赤壁，乱石穿空，惊涛拍岸，卷起千堆雪。后面记不住了。好，我们到了东湖边啊，这是一个东湖边的酒店里面啊，这酒店环境真好啊，停车蛮方便的，停车位蛮大，随便停啊，这整个都是酒店，然后东湖呢就在那个方向。这边，妹妹，直接从这儿出去就行，就是了。哇，终于看到了湖哎！哇，好漂亮啊，这个风景好秀丽啊！从这儿出去就是东湖啦。嗯，刚到东湖边，还没有走几步路啊，因为早上我没吃早饭，加上走了一步路，几步路，大家特别饿，然后就在这边点了几个煲仔饭，哇，吃得干干净净的，两个妹妹也是吃得干干净净。鸡婆也是吃得干干净净，感觉出来玩先要把饭吃饱啊。出来玩走两步之后，我会特别特别饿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妹妹给我点了一杯美式咖啡啊，喝完之后喝点咖啡，冰冰凉凉的。鸡婆喝的是啥？我本来也想喝美式的，嗯，然后妹妹给我点了一个焦糖玛奇朵，就是比较偏甜一点，还剩下一点点，我们喝完了就去东湖吧。好，小子，这就是东湖。看荷花，嗯，有很多荷花。来到了东湖，这就是东湖。今天实在是太热了，鸡公一直说，妹妹，你为什么这么热的天把我们拖到东湖来陪你晒太阳？好热啊，然后天气和光线也不好，荷花呢也不是特别的美，虽然一片片的，但是由于没有阳光的照耀的话，看着整个灰蒙蒙的，然后又太热了，我们就决定算了，还是回去吧。有点中暑的感觉。小泽热吗？说的好夸张。哎呦，有点热，反正我知道。好，妹妹，啊，检查完了没？检查完了。啊，我们从东湖回来了啊，因为太累了，然后就休息了两天。哥哥，好奇怪呀，我跟上次视力不知道是换了护士。不一样吧？怎么测的视力不一样？咋视力好了还对？上次左边是0.8，右边是1.2，下次左边是1.0，右边是1.5。我感觉那个护士是不是测的太轻率了？是变好了还是变差了？变好了。还变好了？我觉得没什么变化呀。他本来时间长了还有恢复期，恢复了之后就会变好。今天妹妹就要走了，但是今天妹妹有一个事情，就是要检查
视力啊、嗯，这也是最后一次吧？嗯，以后还用不用来检查？以后反正一年嘛，有时间就来检查。下午就跟姐姐回去吗？对，下午就跟姐姐回去。好，那我们先回去吧。现在，你嫂子已经把饭做好了。好的，好的。我哥哥陪小妹妹从医院出来，我们回家吃了个饭。现在，本来是我和小妹妹准备回实验的，后来我们又说，哎，哥哥姐姐，你们到实验去玩两天吧。然后他们俩带着小泽还有一只狗堂妹，我们现在又一起去实验玩两天。哥哥，我们去实验路上你要开几个小时？我觉得个四个小时吧。我来的时候用了六个小时。今天真是车子也洗了，东西也买了，蛋糕也买了，对，也吃了。今天我生日，然后呢就安排的很顺利，然后说走哇，我们五个人一起收拾东西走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对，是的，真的是说走就走。小泽当时你的妈妈正在床上睡大觉，然后你们把她拖起来了，然后我们就出发了，这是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哎，我发现我们没有来的时候你跟哥哥都很克制是吧？因为我来明显发现我哥瘦了很多，结果我们在一起这几天一天吃四顿，然后我本来想的是哎我走了，然后你们三个人在家里继续节食，结果我们四个接下来还粘一块儿继续再吃几天。咱们还是接着一天吃四顿，这个肥减不了了。这个肥这两天大家都长胖了，怎么办小泽，我们是不是都长胖了？嗯，你们一起来的时候然后掉下小泽的小肚腩子，小肚腩。客厅空调关了吧，外面的温度38度。哎，真的啊？嗯，然后我看到那个仪表盘上38度。我的天哪，但车内还是比较凉爽的啊。反正这两天是在武汉啊，完全是离开不了空调的。700米处有限速100开上，去实验感受一下室外的温度。当前车速108，离实验还有178公里。天，看这天气完全看不见。六月的天，寒烟的脸，说变就变。刚刚瓢泼大雨，这雨刮器呀、啊，就根本就刮不开那个帘子，瞬间呢，地面就是干的了。天气，这估计就是一个大云彩带的。超级工今天一路开到目的地，感觉还是超级工开车更稳，更快。那我走了，明天见啊！哎，明天见，你赶紧回去休息。阿姐还有小泽、嫂子，哎，小侄子、你们跟我一起吧。好的，不跟你一起了，我们去大妹妹那里。对，让我哥和两个狗跟我姐一起吧。不行，小妹妹，小妹妹不喜欢你堂堂，也不喜欢堂妹呀、啊。妹妹，那我们走了啊！把门关好哎。你回家门反锁好，注意安全，窗户打开透风。实验好凉快呀、啊。实验室外的温度现在是23度。啊。哎呀，今天下好大雨啊！终于到了妹妹这里啊，肚子已经饿得咕咕叫了啊。哎，妹妹她不知道为啥，妹妹她不饿，我跟吉普饿了啊。开了，其实从武汉到实验400多公里啊，接近500公里啊，我跟吉普都饿了，现在出去找点吃的，走吧，吉普。是的，哎，妹妹请她休息一会儿。对，我俩出去吧。